近日，香港警长光头刘 Sir 因坚定对抗激进示威者而爆红网络，是此次十位受邀参加新中国成立70周年庆典的香港警队代表之一。9月13号，刘 Sir 刘泽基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称，这是自己第一次前去北京，十分希望能走一走长城，做一做好汉。此前，刘 Sir 遭示威者围攻后，称香港警察有能力处理这般暴徒，只恨他们也是中国人，打不是，不打也不是，真的很心痛。一时间，刘 Sir 被称为香港警界英雄，以他为原型的漫画更是爆红网络。对此，刘 Sir 表示自己不是英雄，警队的每一个人付出都不比自己少。我自己唔觉得自己英雄嘅，其实，只不过咁啱得咁巧，嗰件事件我需要去处理。而咁啱又得咁巧，咁啊必須要去舉槍，咁啊可能大家見到我冇咗個頭盔，能夠認到我容貌啦，咁所以覺得想支持下我，咁啊咁啊話我做得啱，咁啊變咗係一個網紅咁樣啦。咁其實頭先都有講到嘅，其實我覺得每一個同事都做得非常好，反而佢哋先係無名英雄，佢哋出嘅力唔會比我少。呢個係我嘅睇法。采访当天恰逢中国传统节日中秋节，刘 Sir 为大家送上祝福的同时，还不忘呼吁青年人珍惜当前和平安宁的生活。大家好啦，咁啊，我系光头刘 Sir 啊，咁啊，中秋节啦，今日，咁啊，大家希望大家人与两团圆，珍惜屋企人嘅关系，珍惜我哋社会、我哋个祖国嘅繁荣安定，咁啊，大家都努力。提及即将到来的北京之行，刘 Sir 非常期待。他表示，这是第一次前去北京，以前因为孩子小、工作忙，没有太多时间。这一次去北京，要好好的看一看北京，走一走长城，做一做好汉。我未去过北京，但我好渴望去北京。我其实我好想喺我退休之后，咁我仲有8至9年我会退休，我会喺成个中国度咧去畅游。因为而家我小朋友细咧，我唔能够好自由咁样啦，去游览我哋嘅中国啊，话我哋祖家。咁但系我系好想好想去睇下北京啊，去睇下长城啊。我中国仲好大好大嘅地方，我好想去睇下。我哋中国人，我哋个首都，我哋要去系必须。我哋嘅长城系我哋嘅标志嚟嘅。咁我想踩一踩长城，做一做好汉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